1960年，陕西一座豪华公主墓穴出土。随着墓中文物的出土，专家断定墓葬的主人就是历史上著名的永泰公主。永泰公主原名李仙惠，是唐中宗李显和皇后韦氏的女儿，武则天的外孙女，身份极其尊贵，但她却在年仅17岁的时候离世了。关于她的死因，人们众说纷纭。最具信服力的就是武则天处死的。八字解读人生，风水改变命运。大家好，居士从业风水26年。很多人通过我的调节都获得了巨大成功。针对八字测算、风水布局、命理分析、事业财运、手相面相、感情婚姻有独到专研见解。如果你的财运不佳、情感不顺、诸事烦心，原主可添加本居士微信266-821-35，一一帮你调节化解。记住微信266-821-35。证明了武则天心狠手辣的形象，但专家却对此有不同的看法。专家在墓中出土的墓志铭研究发现，永泰公主是死于难产，而她去世的时间是在驸马和哥哥去世的第二天。为了弄清事实真相，专家们对永泰公主的遗骨也进行了鉴定。在一番鉴定检查后，专家发现永泰公主的身体发育并不完全，她的盆骨较窄，若是怀孕生子确实容易难产，因此永泰公主应该是难产死的。可能武则天并没有赐死她，但丈夫和哥哥的死对她刺激太大，最终惊吓过度而难产去世。这一结论证明历史真的冤枉了武则天，一旦女皇生前备受争议，死后也并不能清静。还好墓葬出土，不然真相